平时喝奶茶留下的保温袋也太好看了吧，把它改造成这样的挂袋，刚好能收纳一些零碎物品，既美观又实用。今天就来分享详细教程，感兴趣的话不妨试一试吧。需要的材料有这些，首先把两个侧边剪掉，注意不要剪到旁边的包边条，然后从底部的中间剪成两片，把这一面的底部往后折，然后粘贴固定，再把另一面的包边条拆开，可以用剪刀这样挑，包边条后面还要用的，然后裁剪出两片12厘米的长方形，接着将后面的珍珠棉裁短2厘米，再把表面的布放上去，将上边缘往后折并粘贴固定，再用刚才拆下来的包边条进行缝合包边，另一块裁剪成14厘米长也给它包边，然后把它们缝合在这面形成口袋，拆下一个口罩鼻梁条，把它捏成挂钩的形状，